把车厢接好了。我们赶紧把这些小礼物送出去吧。好的好的。弟弟，你坐稳了吗？我可要开车了啊。出发出发，我们出发了。小火车的轮子转呀转，转呀转，转呀转，小火车的轮子转呀转，穿过游乐园。小火车的汽笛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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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小火车的汽笛嘟嘟嘟，穿过游乐园。小火车的轮子转呀转，穿过游乐园。你的国庆礼物来了。哼，我有礼物收啊，太惊喜了。这三个惊喜袋里藏着小礼物，你打开看看吧。哦，不错不错，我好久没有收礼物了，现在可以打开它吗？可以可以，打开吧。这是糖果。哇，好漂亮的洋娃娃啊，太感谢你了。再见，祝你国庆节快乐开心。哥哥你看，好多小鸟啊。步步迈大步一路向前走，东南西北神奇微风，小火车呼咻呼咻勇敢跑，风来不退缩，开心的风旅行，太阳月亮追星星。小明，国庆节快乐啊，我给你带来了一份小礼物。哦，我一直在等你们呢。这三个惊喜蛋是你的，打开看看吧。蛋糕，甜甜圈，哇，玩具机器人，喜欢吗？喜欢喜欢，太喜欢了。小火车呜呜呜呜迈大步一路向前走，东南西北神奇微风，小火车呼咻呼咻勇敢跑，从来不退缩，开心。等一下，我想问问我的节日礼物呢，在这里呢，这就是你的惊喜蛋，打开看看吧。哦，美味的水果。哦，是泰迪熊，喜欢啦，喜欢喜欢，太喜欢了。再见，祝你国庆节快乐。